今天我们来聊聊 Chase 大通银行最热门的 Freedom 系列里的3张信用卡，也就是 Freedom Unlimited、Freedom Flex 和 Freedom Rise。它们分别适合不同阶段、不同需求的用户。无论你是刚来美国，还是正在建立信用，还是已经开始玩攒点数了，今天这支视频你一定要看到最后，因为我还会告诉你怎么样来解锁隐藏福利，以及如何建构大通银行点数最优化的3卡流组合，还有哪些坑需要避免。Hello， 我是财喵，在纽约，关注我，陪你搞懂美国理财生活，省轻省钱，少走弯路。我们先从 Freedom Unlimited 说起，卡如其名，无所限制啊！这张卡我认为是所有入门卡片中最值得考虑的一张万能卡。它最大的优点就是稳定，所有消费一律返 1.5%， 而且返的是大通银行的 Ultimate Rewards， 也就是大家所熟悉的 UR 点数。UR 点数的价值我们待会儿会详细讲，但你先记住，它不只是返现，还可以兑换旅行服务，转点给航空公司、酒店，价值远不止1点等于1美分那么简单。Freedom Unlimited 没有年费哈，也没有什么复杂的消费门槛，只要你刷卡就能够返点数。不管你花钱是在租房、水电、日用品，还是交保险、看医生，只要是消费就能够拿到1.5倍的 UR 点数。如果你通过大通银行自家的这个 Ultimate Rewards 门户订旅行产品，比如机票、酒店、租车，返现能够拿到 5%。餐饮消费包括堂食和外卖是在 3%， 在药妆店比如 CVS 的日用品消费也是 3%。这几项加起来基本覆盖了我们生活中最常见的几个消费场景，让 Freedom Unlimited 成为我心目中我觉得无年费卡片中回馈结构最全面的一张卡片。开卡奖励方面呢， Freedom Unlimited 有2个版本，第一个是最常见的公开版本，每个人都可以享用，所有人在开卡后的3个月内消费满500美元就能够送你200美元，40%的回报率，也就是大约2万点的 UR 点数，非常划得来啊。而另外一个隐藏版本其实回馈力度更高，它是第1年内如果你在这张卡里消费到2万美元，就可以给你额外多返 1.5% 的点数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在第1年内所有的消费都可以在原本的基础上再拿 1.5% 的返现。如果是原本返 1.5% 的普通消费，现在就是 3%， 原本返 3% 的餐饮药妆店，那现在就是 4.5%， 原本订旅行返 5% 就变成了 6.5%。 如果你第1年能刷满2万美元，相当于可以再多赚300美元，也就是3万点的 UR Points。那怎么样才能拿到这个隐藏的 offer 呢？主要有几种方式，我们现在来给大家大揭晓。第一是在线下的大通银行的实体分行进行这个信用卡的申请，问给你操作的工作人员，你就可能拿到这个追加 1.5% 的福利。第二是通过朋友的推荐链接申请，你可以找已经有这张卡片的朋友要一个 referral link， 有时候这个链接的界面会显示 first year extra 1.5% 的字样，那你就赶快拿下，这种情况你就可以拿到这个隐藏的福利。第三是访问 Chase 官网的时候，系统会根据你的浏览行为定向展示隐藏的这个 offer。这种方式比较随机，可以多用浏览器的无痕模式刷几次官网来试试看。除了返现结构和开卡奖励， Freedom Unlimited 还有不少实用的权益，比如它提供前15个月零利率的福利，也就是说你在这段时间内用它刷卡可以不付利息，只要按时还最低额就行。它还自带手机保险，只要你用这张卡交话费，手机如果被盗或者损坏，那么每次最多可以赔到800美元。其他还有购物保险、延长保修、旅行租车的一些保险。不过它有一个小缺点，就是它不适合国际旅行时使用，因为它有 3% 的国外交易手续费，所以如果你经常出国旅游，那这点需要特别注意。说完 Freedom Unlimited， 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好搭档 Freedom Flex。这张卡和 Unlimited 一样是无年费，它的玩法就比较灵活，适合喜欢这个薅羊毛的用户Flex 最大的亮点呢，就是它每季度的返现加成，每季度大通银行都会公布一些特定的消费类别，激活之后呢，这些类目的消费可以给到你 5% 的返现。比如去年到今年的几个季度类目包括超市消费、健身房、美容美发、亚马逊网购、餐厅、加油站等等，每个季度的加成上限
限是1500，也就是说你最多能在每个季度多赚75美元，一年下来可高达300美元。它这张卡的思路和我们之前介绍过的 Discover 的信用卡是类似的，就是每个季度轮换5%的返现类目。Flex 除了季度的类目以外，它也能在大通银行的门户订旅行返5%，餐饮和药妆店也是返3%，其他消费返1%。开卡奖励和 Unlimited 一样，也是3个月消费500就送你200美元。它的一系列附加福利包括手机保险延长保修、15个月零利率等权益，也都和 Unlimited 一样。Flex 非常适合那些愿意根据季度类目做消费优化的人。如果你能记得每季度激活返现，愿意根据每季度的类目调整你的刷卡策略，那这张卡就能把你的回报率拉得很高。最理想的用法是 Flex 负责季度类目，你可以精打细算 ；Unlimited 负责非加成类的消费，它不需要动脑，用它来做其他的消费，顶多能拿到1.5%。这2张卡结合在一起，几乎可以覆盖你所有的这个消费场景，也能让你最大程度的拿到返现。而最强的用法是再加上一张大通银行的 Sapphire Preferred 或者 Sapphire Reserve， 把你用 Unlimited 和 Flex 攒的点数的兑换价值再拉高一大截。我们马上就要讲到这个玩法，叫做 Chase Trifecta 3卡流。但在那之前还有一张卡我们得提一句，就是 Freedom Rise。这张卡是大通银行专门为信用新手设计的，它也没有年费，所有消费返1.5%的 UR 点数，前6个月只要你每个月按时还款，每月还能获得25美元的奖励，最多可以拿到150美元。这个奖励机制其实是大通银行在鼓励这个新用户养成好的还款习惯。Freedom Rise 的门槛相对较低，但功能也比较基础，它没有任何加成类目或者特殊的福利，它适合刚开始建立信用的人，比如刚来美国的留学生，或者是信用记录还不满1年的人。建议在申请 Rise 之前，先在大通开一个 checking 支票账户，这样你的通过率可能会更高。那我们现在回到重点，如果你已经有了 Freedom Unlimited 和 Flex， 下一步就该考虑申请一张 Sapphire 卡了。Sapphire Preferred 可以让你的 UR 点数在 Chase 旅游门户兑换时的价值提升至 1.25 倍。Sapphire Reserve 更夸张，可以提升到 1.5 倍。而且2张卡都支持这个将点数转给旅行合作伙伴，比如 Hyatt 酒店、United 航空Southwest 航空。转点之后如果你能合理兑换，1点 UR 点数可能价值2到4美分，甚至是更高。那我们就举个例子，让你看看是有多划算。如果你攒了10万点的 UR 点数，如果直接换现金，就只值1000美元。如果用 Sapphire Preferred 订机票，可以值1250美元。用 Reserve 订机票可以值1500美元，而如果转点到 Hyatt 去订一间价值400美元一晚的酒店，每晚可能需要12000点，那你的点数价值甚至超过3美分每点。所以大通的3卡流组合，也就是我们说的 Trifecta。Freedom Unlimited、Freedom Flex 再加上 Sapphire Preferred 或者是 Sapphire Reserve， 是真正能把点数价值最大化的玩法。最后几个小 tips 给到你。第一，如果你不想交 Sapphire 的高年费，可以选择在第2年把你的卡降级为 Freedom Unlimited 或者 Freedom Flex， 同时它也能够保留你的信用历史，我觉得也是很划算的。第二 ，Chase 有推荐奖励机制，你可以推荐配偶或者朋友开户，每人每年可以多拿10万点点数。第三，家人之间的 UR 点数其实是可以互转的，配偶之间如果玩这个 Trifecta， 简直就可以让你们的点数爆表。第四，最后一点呢，3张 Freedom 系列卡都不适合国际使用，因为都有3%的这个境外交易手续费，所以如果你出国旅行，记得换其他没有外币费的卡片。总结一下 ，Freedom Unlimited 适合追求简单全面返现的用户 ，Flex 适合愿意优化这个消费类目、精打细算、喜欢抓住加成机会的用户，而 Rise 是为信用新手来量身打造的。如果你真的想通过信用卡的组合玩法获得最大回报，那 Chase Trifecta 这个组合就是我们说的 Unlimited 加 Flex 再加一张 Sapphire， 一定是你目前市面上最值得上手的长期策略组合之一。最后，我是才喵在纽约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分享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告诉我你手上的卡片组合，以及你想了解的下一个信用卡对比的主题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。